当众收取3000两贿赂，视法度于不顾。于大庭广众之下收取银票，胆大妄为，无视庆国法度，实为庆国之害。我等与其势不两立，是为国除奸。嚣张跋扈，目中无人。陛下，督察院几名御史联名弹劾范闲范大人。什么罪？弹劾范大人营私舞弊、私收贿赂、骄横枉法。把这个交给工部。等等，把这折子交给范闲。还要小范大人回话吗？不用，让他看看。遵旨。弹劾。监察院提司范闲，当众收取3000两贿赂，视法度于不顾。于大庭广众之下收取银票，胆大妄为，无视庆国法度，实为庆国之害。我等与其势不两立，是为国除奸。嚣张跋扈，目中无人。我可真是个王八蛋。看完了，辛苦后宫。瞧您说的，这不是我应该的吗？那我先回去了。哎，来，送一下后宫。范小爷，恕老奴多嘴，再问一句啊，此事小范大人准备如何应对啊？陛下让问的？没有，我就是好奇。按常理说，应该如何应对啊？言官御史都弹劾了，这事说起来可不是小事啊。无论如何，小范大人您得上折自辩啊。之后呢，就等陛下圣裁了。那我要是不回应呢？这不符合规矩啊！督察院都弹劾了，您不给个反应，这不是往御史脸上扇嘴巴子吗？不给反应就是扇嘴巴子，那不够吧？哎呦，范大人，我的范小爷，呸！是我老奴多嘴，您可千万别冲动。听说了吗？那个范闲面对弹劾，迟迟不上折自辩呐，岂有此理！真是目中无人呐，置我庆国法度于不顾，将弹劾视若无睹，这厮真是胆大妄为。就是啊，还有不下事。你谁呀？我王启年奉监察院提司范闲范大人之命，给你们这督察院呀送幅字儿。什么字儿？送给哪位？但凡你们弹劾范大人的啊，都可以看看。等会儿，等我走远了你再看。范闲派来的。看吧，写什么字？什么字儿？这是？哎，快打开看看。督察院御史参范闲，正是。弹劾的就是检书司代公公那3000两银票的事。谁牵的头？好像是自发的。这范闲当众收了银票，御史那边收到消息也合理。3000两，也不是什么大事啊。范闲上个自辩折，
督察院那帮也不会死追到底。范闲没自辩，他派王启年去了督察院，给参他的御史送了幅字，写的什么？淫淫狂吠，这不是骂咱们吗？这么说，简直太过分了！简直来把我们放在眼里。太疯了！参他！对，参他！一定要参他！参他！一定要参他！指着人当狗骂，这是把人往死里得罪啊！年纪太轻，行事狂悖，督察院这次算是被他得罪狠了。这事儿估计没完。殿下，咱们的人，要不然也跟着参一本，凑这热闹干嘛？落井下石的好机会啊！是不是井还两说。咱们不下场，全当看戏。所有的御史都在弹劾。是，本来就那么几个，现如今督察院同仇敌忾，正憋着一股劲儿参范闲和公公呢。这是关我什么事儿啊？毕竟那3000两是您给出去的。3000两在京城算个屁呀！这芝麻大点的事儿，还骂人家是狗。哎，那不是我骂的。在督察院看来，范闲跟公公就是一条线上的蚂蚱。我一共跟他见过1次面，我怎么就骂上了我？人家说了，知道的就1次，隐藏未报的天知道有几回。听说督察院放话了，早就怀疑您和范闲狼狈为奸，很可能还拜他做了干爹。胡说！我几岁，他几岁，怎么就拜干爹了呢？公公，事到如今就别争年龄大小。我跟你说，范闲真是疯了。督察院那帮将种死都不怕，就怕丢名声。他可倒好，他骂人家是狗。哎呦，他骂人家是狗啊！他。小红公公，我现在应该怎么办呢？公公，事情到了这步，已经跟您没关系了。怎么就跟我没关系呀？他们参的人是我。这叫什么事儿啊？哎呦！哎，这么早出门啊？你不比我早，是为了等你。吃点，早上不能饿着。简书司的事儿现在越闹越大，你到底想要什么？老二和北齐走私的线索断了，不过没关系。有人提醒我，我面对的不是事儿，而是人。嘿嘿，放心，这儿没别人。这跟简书司有什么关系？老二跟北齐走私是为了银子，银子不花就是废铁。你觉得他挣的这些钱能花在哪儿？偷养兵马，还有呢？收买官员，培植嫡系。你借简书司入手，其实查的是贪污受贿。京都之内，我自己能查，但老二的门下不只有京都官员，要查京都之外，我们一处不如你们四处。可以。京都之外，
我来查。这就答应帮我了？不是为了你，知道，为了庆国。啊，手下有没有合用的人，借来用用。你掌管四处，还用借人？四处主办是家父，并不是我。有什么区别？我不想监察院也来子承父业那一套，为国效忠，岂能公私不分？小范大人，田公子，老王，老高，嘿嘿，这段时间啊，帮着小袁公子做点事儿。是。听小袁公子吩咐。高达，我记得你隶属虎卫。是，但从今日起，我们这批人就在小范大人麾下行走了。虎卫隶属禁军，只遵皇命。是啊，正要用人的时候，就把高达送来了。有时候我也不知道咱们这陛下究竟在想什么。天危难测，谁说不是呢？哎，你这就走了？你怎么不走啊？哎，这钱你还没付呢。这也得我来？小袁大人来之前啊，小范大人说了啊，这包子铺啊改包场了。这包场我也不明白什么意思啊。大概就是这馅儿啊，这面呐，这火呀，这水呀，都算作成本了。哎，老高啊，让兵士们啊把剩下的包子都给包圆了。好，这馅儿呢，我拿回我们家去，晚上给我家爸爸汆个丸子。哎呀，这个馅儿香啊！哎呀，这肉好啊！老爷，我听说这几日督察院参犯衔的折子可越来越多了。有这回事儿。都这会儿了，你还不知道急呀？听说督察院的御史如今都天天骂娘了。何止骂娘，连祖宗都带上了。御史不都是读书人吗？读书人也是人，逼急了也跳墙。您这话可有点损。那现在怎么办啊？要不然送点礼？哎呀，没用。督察院御史最要的就是脸面。先不说那幅盈盈狂飞的字，这几日无数弹劾，范闲一道自辩者都没上过，该吃吃，该喝喝，完全不把督察院当人看。哎呀，这蹬鼻子上脸的屈辱，督察院怎么能忍？读书人都这么小心眼儿啊？老爷不在，你也是好好的招惹他们干什么呀？要不然我进宫一趟，皇后那边探探口风，让你找个机会给督察院道个歉。不对，你不是柳姨娘，柳姨娘才不操心我这破事儿。您呢？确实受宠若惊。死折腾。死折没事儿。
情况如何？前后看了，北海发现北齐联军调动了。看来他身边就剩这些手下了，准备动手。除了犯死者，一个活口都别留。记住啊，咱们是北齐锦衣卫，与庆国无关。死者离京那会儿，你不挺有条理吗？怎么现在自己任性起来了？这么多弹劾的折子，你好歹上个自编者，不能听之任之。好了，范闲不是死者，他知道该怎么做啊。怎么这也能数落上死者呀？姨娘说的没错，督察院那边的弹劾确实应该有个回应。怎么回？回头就知道了。哎呦，今儿肉不少啊！是啊，香啊，真不错。多吃点，多吃点，这不错，真好吃。是啊。大人，大人，这个肉它可不是别人孝敬的啊，这个是咱们监察院医处自己花钱买的，这名正言顺。那给您弄点。不用，大伙好好吃啊，吃饱了好当差。什么东西？这什么了不起？不用跪，膝盖硬点。是。几天没来，医处还好吗？托提司大人洪福，一切正常，都是井然有序。大伙儿私下怎么说我？自然是对大人敬仰有加呀。真的？真的。我猜猜。刚来医处的第一天，说的冠冕堂皇，结果当天就收了戴公公3000两，说一套做一套，要钱不要脸，是这么说的吧？绝无此事啊！你就吃这个？让大人见笑了。医处今天不是炖肉吗？我就对付一口，手头有许多没做完的事情。听说医处炖肉的钱是从官账上出的，自然。大人训诫之后，谁还敢下手礼呀？那这肉钱是哪儿来的？哎，不是大人说的从账上出的吗？医处的账我看了，这几日有出入，多了50两，所以从中取出一些银子炖个肉。也算是慰劳一下同僚们，这些你都知道吧？我知道。这50两是从哪儿多出来的？处理杂物繁多，不过是区区50两，无伤大雅的事情。那天在检书司，王启年塞给你的银票是多少钱？回大人，50两。你把这钱记在医处官账上。属下本来就欠处理的银钱，所以就还上了。欠账，有凭证吗？这几日我看了你的文档啊，邓子越，
简书司这么多年送来的云梦鱼，你是一条也没拿过。大人，属下是不爱吃鱼啊。哦，既不爱吃鱼，也不爱吃肉，是吗？医术今日炖肉，可以说是用的你的钱。你自己在这儿啃这个，怎么着？嫌这钱脏？属下不敢。有什么不敢的？你也不是一次两次了。简书司这么多年送来的可不只是鱼肉，山珍海味，天天翻新，处理从疗，人人有份儿，只有你不要。除此之外，京都各部送来的各种名贵礼物，什么玛瑙、麻将、白玉头子，你是一概不收。邓子月，你很廉洁吗？啊，你了不起呀！但是我就不明白了，既然你这么廉洁，你怎么不上报呢？属下知罪。你别着急跪啊！我是在问你的罪吗？我问你为什么不上报？大人，官场嘛，就是为人，真的没有必要得罪人，是吧？是吗？这是现在的你，曾经的邓子月可不是这样的。当年的邓子月慷慨激昂，院里边有谁欺上瞒下、谋取私利，都被你指着鼻子骂过，甚至包括你的直属上司。惭愧，惭愧了，属下当时愚钝嘛。从什么时候开始不骂了，改成跪了？回大人，我当时不谙世事，行事张狂，属下现在懂事了。你懂什么了？属下懂得，做官不可特立独行，该当与光同尘的。与光同尘呐，那鱼你就应该拿呀！与光同尘，啊，衣服都穿不起了是吗？邓子月，定州寒门出身，曾在边军养马。当年边军有都尉假造账册，借买马料为名，骗取官银。是你在重重包围中杀出条血路，将罪证送到监察院。院长念你孤勇刚直，特许入院。我说的没错吧？没想到大人连这都查了。你家境贫寒，年少时也曾立誓，才可以缺，志不能穷。当年在定州一身鲜血杀进监察院大门，要求伸张国法的样子，还记得吗？回大人话，记得啊，记得。那你现在是不是觉得那时候很蠢呢？之前多补功，医学因雷霆，蠢就蠢了嘛，大人。好一个蠢就蠢！邓子宇，是什么把你变成现在这样？腰也弯了，膝盖也软了。不知当年的你看到现在的邓子月，会不会大哭一场啊？大人，做官嘛，人情世故嘛，大人，是吧？我知道，曾经你有机会可以升任副主办，结果就因为仗义直言，一降再降，最后被贬成了一个毫不起眼的小主簿。这么多年，所以你服软了？服，早都服了。那你软就软的彻底一点啊，邓子月！不是与光同尘吗？都已经这样，50两银子有什么可值得上报的？送到门口的礼物有什么不能拿的？既然这样，还守那点规矩干什么？你是想给自己留点脸面，还是想别人夸你有气节？我问你话呢！
我这个样子早就没气节了。我当子越只求一个独善其身嘛。啊，独善其身就好了嘛。那咱俩差不多。说实话，我求的也不过是独善其身罢了。我要是看见看不惯的，我就不太想忍；跟我有仇的，我就得报。我这脾气，在京都混到这地位，凭什么呀？啊，就凭大人智谋深远，远非常人所能及。跟这关系不大。那就是大人，文采惊世骇俗，那更扯远了。哎呦，大人，属下还真就不知道了。因为我有人罩着。我这脾气，要是没有长辈们罩着，在京都活不过3天，对吗？做好人守底线，最好先有个靠山。邓子越，你有吗？属下没有。现在你有了。从今往后，我就是你的靠山。你可以试着找一找曾经的那个自己，试着把底线往上再提一提，别怕闯祸，我跟你斗着。我知道你现在不能全信我，不急，咱们看人不看他说什么，看他怎么做。啊，走吧。先办事儿。大人，办什么事？替我写个折子，自辩者以一处的名义送上去。大人，我写不合适吧？我字不好。是。不用研墨，直接写。啊，大人，这一点残墨只够写几个字的呀？够。范闲的自辩者入宫了，是。看来是撑不住了。其实已经晚了，此刻督察院那帮御史群情激愤，这自辩者写的妙笔生花也不一定能够收场。没有妙笔生花，一共才8个字。哪8个字？范闲自辩者，奸臣当道，何罪之有？奸臣当道，何罪之有？这庆国立国以来，还从未有过这样的自辩者。不光是庆国，有史以来这也是独一份了。我本以为淫淫狂吠把御史们得罪到头，是我错了。这折子呀，才是登峰造极。可这把人当狗骂，不是更恶毒些吗？殿下，把人当狗骂，虽说气愤，不过就是骂街。可御史求名，奸臣当道这4个字儿，是在毁督察院的根基呀。欺人太甚！这字写的不错，是他写的吗？应该是监察院一处代笔。我说呢，是先啊，丢人呐！督察院范闲，互不相让，那就殿前对质吧。
明日上朝，范闲和御史们殿前对质，旨意已经传下来。精彩！明日这热闹一定要亲自瞧。说起来，范闲入京都以来还从未上过大典，明天这是头一遭。头一遭就是决战，未来可期呀。说不定就被御史给斗倒了，难说。反正咱们安心观战，看个热闹。那是自然。燕，在。抱月楼的卷宗准备好，明日我带上殿。殿下这是要帮着督察院裁死范闲？有备无患。这嫂子时间不短了。他是在平复心情。明天范闲好歹第一天上朝，真要闹得不可开交，老爷您照看着点儿。我管的是户部，他与督察院的纠葛，我不好介入。管他什么部呢？你们都姓范，督察院那么多人，范闲就一个，这怎么斗呀？你不明白，明天上殿我不好开口，不然的话，反而对他不利。司职能不能回来，全靠他了。他可千万不能出事。放心吧，若真有生死之危，拼了这条老命也得护住他。你对范闲是真好，对死者也一样。那对自己的老命也好点呗。我要是一直看不见你，你就一直站在上面。怎么不让下人入手？自己有手有脚，不麻烦别人。院长让我转告，你让严冰云查的结果已经到了院长手上，请小范大人明日安心上殿。替我谢谢小燕。小范大人，请问武主武大人回京了吗？这也是院长让你问的。我自己想问。我不知道。太子殿下，太子殿下，太子殿下，太子殿下怎么在这儿站着呀？等你啊！啊，专门来看我笑话。你何必呀？没懂。知道为什么没有人愿意跟御史为敌吗？这些文人言客，你跟他们比，赢了没好处，输了万劫不复。为什么要跟他们一般见识呢？没准过一会儿我们就化敌为友了呢。那我就把脑袋拿下来给你当球体。太子不必如此客气。总之一会儿多加小心，实在不行先退一步，我帮你求情。那倒不必，不过我确实有一事相求。说说。太子殿下也知道，今日是我首次上朝，对于这些什么礼仪啊、规矩啊，完全不懂，得找个人教教。哎，辛大人，正找您呢。是吗？哦，辛大人，此事必须得再跟您说说。贤兄，过来过来。哎呀，太子殿下，范大人，哎呀，你说我刚才怎么回事啊？
怎么就没瞧见二位呢？你陪范闲入殿。礼仪上有什么不懂的，多指点。啊，求之不得，求之不得。那好自为之。沈大人，范大人，怎么不找我喝酒啊？公事繁忙啊。辛大人辛苦。哎，要是实在太累了呀，可以告病休假几天嘛。哎，有道理。就是说的太晚了，殿下都走了。那几个人怎么一直盯着咱们这边啊？那几位啊，就是督察院御史。哦，原来如此。哎，那他们怎么一直瞪着你啊？你跟他们有仇？哎，这还俩人。范大人，问您说实话，现如今谁跟您站一块儿，谁跟他们那几位有仇，谁跟他们不共戴天？辛大人放心，一会儿到了殿上啊，您安心看戏就行，千万不要听我说啊，克制，克制，再克制。我尽力啊。这个，范大人，我多句嘴啊。这个督察院御史啊，憋了这些天的怒气呀，要放大？什么？没事，你继续。啊，他们绝对不会善罢甘休的呀。所以呀，您啊得小心应对。巧了，什么？我也没打算善罢甘休啊。辛大人，你说，今天来这儿的有多少人是准备看热闹的？恐怕都是。那要是看热闹的人自己成了热闹呢？走吧，上殿。范大人，您到底要干什么呀？走啊，各位同僚，走好。范大人，陛下没到。哎，您看没？你看这一片没？都是文官站的地方。哎，待会儿啊，您呢就站那儿去，站那儿。哎，我呢站那儿。你先过去啊。这不还没来呢吗？聊会儿。聊会儿。早上吃的什么呀？啊，西施那肉饼不错。哎，我瞧着这好像也不是最大那个店吧？还需等陛下。没错。陛下呀，嫌那个正殿啊太大了，人又站不满，说话又听不清，所以上朝呢就换这儿啊。原来如此。那我先过去了。哎。这什么情况啊？陛下给赐的罪。太子都站着了，那谁呀？枢密正使秦老将军。枢密正使啊，军方第一人。可不，咱们秦国所有的兵将都归秦老将军调遣。没穿盔甲？有不少，这不上朝呢吗？哎，那另外这把空的椅子后头又是哪位啊？啊，别，不至于啊，不至于。
不中意。别睡了，都看着呢。啊，林相来了，我没睡，醒着呢。我们家世伯这么威风呢？百万之寿啊！范大人，这是我的位置，我就站这儿了啊。您的位置在那儿呢啊，您站那儿去，我就不陪您了啊。哎，龙椅呢？啥？怎么不是龙椅啊？这拽我吧！陛下嫌这个龙椅啊硌得慌，就给换了。这么任性？哎呀，小点声儿。陛下说了啊，什么椅子不重要，重要的是得看谁坐上去。哎，陛下这话说的有点道理。陛下的话都有道理。哎，所以说起来，这殿上除了陛下以外，能坐的只有这2位。3位啊，这不是2把椅子吗？确实是3位。是在等我吗？你们闹的哪一出？此话怎讲？范闲的思辨辙是不是你教他的？孩子自己的主意。你就没煽风点火？真没。你说的话一句都不能信。你也知道，待会儿殿上我的身份不好开口，可督察院那边怨气又重，你等会儿护着点儿。怎么不说话？没法说，一句话都不行。你少来这套！大家使劲。这秦老将军一直这样？哎，咱别拿老将军打趣行吗？我不就问他吗？这也不行。范闲，是我，您是？我读过你的诗集，也欣赏你的文采。不是我写的。我知道，仙人入梦，传你诗文。也不是什么仙人，是另一个时代。读书人应该知道克明俊德，你怎么不明白这个道理呀？不管你身后有何依仗，不管你的文采有何经验，我今必正国法，扫除奸佞。阁下是？这位便是左都御史赖明诚。殿下，赖大人是督察院第1名士，人品学识都令人钦佩。赖大人留着点力气太合适。殿下见笑了。孰忠孰奸，一会儿便见分晓。哎，
哎，人品没问题，就是不懂得变通，要不然怎么会一直坐镇督察院？哎，今日打算如何应对啊？臣是老实人，自然老实应对。老实人，老实人好。哎，拜见太子殿下。二哥，切莫客气，太客气了，容易伤了情分。殿下这话说的我心里暖洋洋的。别烫着就行。这句话又凉了，凉这么快吗？与太子共勉。陈院长怎么还没到啊？我还就不信这邪了。身体不如年轻时候了吧？连我这半个人都推不上。你快拉倒吧！你是往里面藏什么东西了？这么沉。绝世神兵。你说的话一句都不能信。不行，我得去找个人帮一把。你等等。不用了，闲着。院长，殿下也来了，我来吧。第一次见面，你挡我坐骑，怎么还翻上旧账？之前知道你胆大，没想到这么大，一个人对上整个督察院，硬气。殿下也是来看热闹的？这还用问？来吧，太哥。您怎么一头汗啊？待会儿可别动手。放心吧，我又不是疯子。什么情况？陛下马上就到了，麻烦点，你赶紧回到你自己的位置上去，记着千万别乱动啊！哎，这一共敲几声啊？哎，行，诸位，督察院的事儿都知道了吧？范闲的自辩者你们都看了吗？没看。好好看清楚。都看清喽。赖明成，臣在。你参的什么呀？探协律郎范闲，收受贿赂，骄横枉法。范闲，臣在。你认罪吗？臣无罪可认。所谓收受贿赂、骄横枉法，臣不知从何说起。赖明成，检书司贿赂监察院一处，范闲当众受贿，人证众多，绝无虚假。认吗？哪有受贿？臣冤枉。范闲，
人证证词皆在此，你还抵赖？确实没有，这怎么承认呢？陛下，臣恳请人证。不用这么麻烦。检书司谁塞的钱呢？戴公公。传。传戴公公。传戴公公。传戴公公。陈明明。臣在。范闲是你监察院的人，你该如何交代？监察院也是陛下的臣子，国法当前，绝不徇私。那你看范闲像不像一个贪赃枉法之臣呢？像。不瞒陛下，臣主持监察院以来，看谁都像是不法之徒。这说的什么话？看谁都像，确是如此。让朕来看看。你看林相像吗？更像。林相怎么会是不法之徒？怎么说？陈院长，好眼光，老丫鬟话，您多担待。林相。陈院长，不过跟你开了个玩笑。臣喜欢玩笑。你们俩都跟范闲太亲近了，说话不算数。秦将军，臣在。你觉得范闲像贪赃枉法之臣吗？陛下，臣只知道带兵打仗，别的一概不懂。不过，臣觉得他不像。为什么？范闲出使北齐，在北齐王城升我大庆战旗，就连我们这些当兵的看着都觉着过瘾。确实，没错，我也听说了。是。这样的风华少年。不像是坏人。多谢秦老将军。我也就是实话实说。听说你小子勾搭北齐圣女，长脸。秦老将军。这些可都是谣传呐！也可能有啊。师伯，真不是。我就是胡说八道，您别往心里去呀。了然。我鞋掉了，让我穿上鞋再上殿吧。殿前失仪，诸位也会受到牵连。
老奴拜见陛下。赖明成，戴公公，请看。此为证词，监察院一处查封了检书司，戴公公当即赶到，塞给范闲3000两银票。戴公公，此事认吗？不是这塞银票有当众塞的吗？听着就不合情理，是吧？他封了信，封了怎么知道塞的是银票啊？范闲直接拆了，他不仅拆了，而且还报了数额。此事，在场之人皆亲眼所见。收钱收到了这种地步，可见范闲的气焰何其嚣张！看我干什么呀？问你呢？回话。戴公公，铁证如山，你要想清楚。戴公公，木皇不就是3000两吗？检书司隶属后宫，这点罪名动不了你。3000两，3000两只是冰山一角。陛下，我督察院近日上下进行细查，也是检书司作恶多端，轻易就查到了罪证。据查，历年来检书司压榨菜农，无所不用其极。就是这位戴公公，他在城外的私宅就不止1、2处，他还利用菜价设下圈套，好些菜农被逼至卖儿育女，甚至把自己的亲生女儿送进了青楼。如此恶行，天怒人怨，百姓私下里称检书司为血肉司。呸！赖御史倒是慷慨陈词，只是不知这罪证可否扎实啊？证据确凿，请陛下过目。赖御史，临下，我大庆法度森严，刑部、大理寺乃至府衙各掌其职，就算臣子枉法，也该按律彻查，哪有将罪证递到陛下眼前的道理呀？丞相，你的意思是朕不该看这个折子是吗？陛下万圣之君，没什么看不得，只是臣领6部，有违陛下分忧之责。若烦劳陛下，长此以往，只怕6部懈怠，法令不彰。有道理，朕不该看。临相错了。第一，检书司隶属后宫，自当盛裁；第二，我督察院有弹劾百官之责，将罪证呈于陛下，不算逾越。还有第三吧？这第三，6部皆由临相辖制，检书司一案，我参了范闲。众所周知，范闲将是临相的女婿，临相理应避嫌才是。赖御史，怕我徇私？人皆有私。丞相清正刚直，要说徇私，朕第一个不信。我是第2个。陛下，赖御史言之有理，检书司一案，该由陛下圣裁。我可信得过你哦？臣不太敢相信自己吧。赖明成，臣在。
给他自己看看。老奴错了，陛下开恩呐！老奴愿倾家荡产，将功补过。陛下，他认罪了。灰飞烟灭。押子敬。陛下开恩呐！陛下开恩呐！开恩呐！陛下啊！范大人，眼见如此下场，你有何感想？这个姓戴的真不是个东西。赖御史为民除害，百姓会记住你的。到了这一步，你可认罪？我何罪之有啊？你敢说那3000两你没拿？那倒是拿了，这就是认了。哎，等等，赖御史的意思是说，这3000两我拿了，就是受贿？你敢说不是？赖御史啊，你怎敢诬陷皇子啊？你胡说什么？那天在检书司，我是不是当众收的银票？正是因为如此，才能把铁证坐实。那我问你，殿下是不是也在？殿下也在。殿下是在的。我若有违国法，那事情过去这么多天，殿下因何不参我？赖御史说我收受贿赂，殿下却视若无睹，岂不是殿下与我同流合污了？这构陷皇子，其心可诛。殿下怎么不参呢？儿臣当日的确是在检书司。你看到他拿钱了？看见了，正如赖御史所言，收这3000两与国法不容，儿臣本该参范闲一本。那怎么没参呢？因为我相信你。范闲才华经世，入京都不久便有了诗仙之名，更是身担监察院重任，可谓是前途似锦。儿臣想来想去，又不觉得这样的人会为了3000两自毁前程。如若他私下如此，儿臣知道了必定参他一本。可他当众收钱，就有些匪夷所思了。儿臣以为他定是另有所图，因此也就试着再等等，再看看。说得好，殿下方才所说的，正是我想说的。那也许你以为3000两数目太小，就铤而走险呢？荒谬！京都百姓一年存银未必能有数十两，3000两的银票对于他们来说就是无法想象的巨款。我等在朝为官，当守国法、体民情。赖御史此般言辞，真叫人心寒。那可是这3000两你收了呀？是啊，你真的拿了？对呀，赖御史钓过鱼吗？没有鱼饵，鱼会上钩吗？你故意收贿赂，是让检书司上钩。实不相瞒，检书司种种恶行，我也早就看在眼里。为国除奸这想法与赖御史不谋而合，心有灵犀，说的就是咱们俩。你们看，范大人真是巧舌如簧啊！事实就是如此啊。那你说你也在查检书司，可有实证？3000两银票一拿到，就转交给陈院长了。要查检书司的想法，也和院长说过。当真？当真。这不就成了个误会了吗？本来就是个误会。陈院长，
不是不信你的话，我只是想再多问一句。范大人，既然你说是误会，当初我等众卿在参你的时候，你为什么不在自辩折上把事情解释清楚？赖大人，哪敢在那上面解释啊？为什么？一个小小的谏书司怎么会有那么大的胆量？这朝堂之上贪腐之辈可不是一个两个。你也怀疑我们督察院？不只是督察院，下至百官，上至皇亲，我呀，谁都不敢信。既然是查贪，那3000两银票收了这么久，为什么至今不见下文？要不是我们督察院，恐怕谏书司到现在还会安然无恙。是我犹豫了。犹豫什么？查贪是应该的，但问题是能查多久，敢查多深？怕了？不是怕，是担忧。清正吏治是我等为官的根本，我们既受皇恩，怎敢姑息此身？赖御史这话代表自己，还是整个督察院？我督察院上下皆以报国为己任。你们监察院不敢查的，我们督察院敢查；你们监察院害怕的，我们督察院不怕。好气魄！佩服！你听听，你听听，陈明明，老臣惭愧呀。这些年来，监察院确实有所懈怠，你要给朕一个交代。陛下，这段时间，各路府衙查出了一些贪官，有些牵扯狡猾。本来想放一放，今日看来，如此责任应该交到督察院手中。那陈院长这名册是早就准备好的，凑巧赶在今日，就等着这一刻了。督察院若不愿意接，我们监察院也不强送。贪官已经查出来了，剩下的事儿监察院把它办了，不就完了吗？怎么还把差事往外送啊？所以说牵扯极广。监察院也是怕了吧？怕倒不怕，只是费时费力。有些官员不在京都，却跟京都往来甚密，甚至和朝内的皇府都有牵连。这个案子如果细查下去的话，旷日持久。监察院诸事繁忙，没那么大精力。秦将军既然问到这儿，是不是要看看这个？别，本人不识字，也看不懂，不看。丞相，无人敢接。陛下，这名册我督察院愿接。为国解忧，岂能退缩？忠勇有加，你还是看清楚再说吧。
臣忍不住有话说。启禀陛下，赖御史一腔忠肝义胆，叫人心折。只是此事若真与皇子牵连，只怕赖御史撑不住这重担呐。有国法在，有何撑不住？查明真相，是还皇室清白。如果真有皇子牵扯其中，还请赖御史顾惜自身，切莫冲动。陛下，如果真有皇子牵扯其中，我督察院也要彻查到底。天降御史，不畏宗亲，为我庆国铲除奸佞，清正吏治，此乃庆国之福啊！天降御史，庆国之福啊！陛下，赖御史真乃国之干臣，臣愿收回送给督察院那幅字。你想收回来就收回来吗？臣向督察院低头认错。哎，范闲，在。你的思辨者里写着现在奸臣当道，朕想问问你，你指的是谁呀？自然是天下的贪官污吏，绝不是督察院诸位御史。赖明成，臣在。好好办差。陛下，臣愿还我庆国一片云散天晴。朕很期待。我来扶世伯，也没这么老。世伯的官威，非常人所能及啊！想借多少人？啥？想借督察院彻查老二。终究是瞒不过世伯。是陈萍萍教你的？我自己琢磨的。赖明成确实是把好刀，只是我确实有几点不解，想请教世伯。方才殿上站出来那几位，并非是我事先的安排。若不是他们在那儿添柴拱火，效果也不至于这么好。想知道他们是谁的人吗？是您的安排。可是您怎么事先知道我要针对老二呢？这么多年的相位，倒也没有白做。这几位站出来，不会牵连到世伯吧？谁说那几个是我的人？不是。那是谁的门下？二哥，二哥走慢些。太子有何吩咐啊？今日这朝堂可真是热闹，二哥觉得呢？赖御史够硬气。这么多年，这督察院都可有可无的，这些御史也都憋坏了，要不然也不肯接着查贪的差事。不过话说回来，查贪终归是好事，只要不是私怨，就是好事。私怨从何说起？莫非今日这贪官名册，二哥猜出来都有谁了？不知道，还是应当自省其身啊。咱们做皇子的，应该注意那些走得近的官员，不能丢了皇室的颜面。你说是吧，二哥？太子这话可真讲究，我也是刚刚有感而发罢了。你看刚刚跳出来那几个说天降御史的，个个慷慨激昂，为官者态度如此鲜明，实属少见啊。这说明什么呀？查贪是民心所向，众望所归。怎么了？
佩服。何以见得？对着厨子摔板，太子这手段犀利。什么厨子？太子教诲，臣定当谨记，一刻也不敢忘。殿下，啊，咱们接下来是不是得帮着赖御史一些？咱们什么意思啊？殿下，我等隶属太子麾下，自当尽心竭力。等等。督察院那几个一根筋，非要自己办案，咱们看戏不就好了吗？为何要亲自下场啊？看什么？那几位，不是殿下您的意思吗？不是，你说哪几位啊？煽风点火啊，夸天降御史那几位啊？怎么就我的意思了呢？他们不都是太子门下吗？不，什么叫我门下呀？一直都是啊。那我怎么不知道呢？这就对了，啊，这个投效太子者众多，就是这几位吧，职业清闲啊，没大用处。应该还没有机会和殿下见面。那几个真是我门下？千真万确啊！他们为何跳出来？不是您安排的吗？我安排个鬼呀！他们为什么在那个时候跳出来啊？怪不得又是厨子又是碗啊！厨子？什么厨子？剪树丝的。太子门下，听您的调令，倒也不难。师傅厉害，美女厉害。回来这么多天了，也不去看婉儿爷，怎么？北齐圣女不让你去？师傅，传闻可不能信啊！我跟那圣女，我跟婉儿，我的为人您是清楚的。别跟我说，跟婉儿解释去。不是我不想去见婉儿，实在是回京之后诸事繁身，一刻也脱不开身啊！要不是借口，师傅，确实有难言之隐，与北齐圣女无关。她也是在等你呢。那我晚上就去看她。晚上？不是晚上，白天一有时间就去。趁我还在，抓紧上去。吓我一跳，您这身子骨可比我硬朗。世事难料啊。范闲这么能折腾，是不是你教的？不是，是他自己琢磨的。论他的年纪这般年轻，能有这心思也不错。自从范闲进入京都，没让人失望。你的腿没事吧？站久了腿酸，没事，没关系。以后在殿上专门给你设个座。千万别，臣受不住。范闲进范家祠堂啊，不进也好，就他的性子，先别拜了。进不进祠堂也不要紧，还是姓范。至于闯祸嘛，臣多教他；真惹了事儿，臣给他担着。陛下，你看他就是这个脾气，也就是陛下能体谅的。